看下来怎么发起进攻。建林赶紧飞到的戏，赶紧出来。哎，有本事就过来，有本事过来，我这边有援助的。再直接套了小孩，小孩光去盯着大猪了。对面同时第一时间复合了援助。陈国汉，把小孩的马力折腾已经不要的了。果然拼马力还是建林的马力更厉害一点。好的，哇靠，对方再打，刚才再打两下就晕了，可惜没有连上去。这里小孩也开了几身，龙长出手抓谢峰，来下谁跟上头发喷断，结果小孩赢了，连追了两把，会不会连追三把？小伙伴，你觉得小孩这把能连追三把的话，刷一个就。哎呀，好疼啊！洛克下这边是大猪也被他解决掉，马力已经是最后一个气了。K 大师还有机会，金神掩护一下自己。哎呀，这个金神爆的！俺把赞点点，小伙伴们，好吧。我们来看这场对决，是来自于建林对战小孩，加油！记得关注再走哦。